近日，陆军首次跨军旅营三级组织卫勤集训，就战时如何高效保障、平时如何按战抓训、能力如何创新建强等问题展开大集训、大交流、大练兵。此次集训，所有科目严格按照向实战靠拢的要求，模拟战场环境的真实性。随着战场就职力量从传统的医院卫生所向卫生连、卫生排这种战斗化编程转变，参加集训的队员也全部来自一线任务部队卫勤领域的指挥员和战斗员。战士的能力不是凭空来的，必须通过建设一步步积累出来的。先进技术、先进的装备，包括我们的本身的救治器材的先进性，都直接带来了我们战场上的救治水平的改建。在集训现场，新研发的全地形救护车、机械外骨骼、夜视仪等先进设备促进了战场的救治效率。比如说这个外骨骼的应用，你看我现在背着它140斤，我可以一个人背着它跑，这也为以后我们在战时的这个卫勤保障增加了信心。从人员编程到装备迭代，从注重平时保障到注重战场火线抢救，陆军的卫勤建设正在努力构建与履行使命任务要求相适应的能力体系。